大家好，这里是百慕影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哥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《爱死机》中的冰河时代。话说我们的男主杰克和女主艾玛这天搬进了新家，他们愉快地为搬东西正忙碌着。杰克忽然对房东留下的老式冰箱有了兴趣，吐槽了一阵后，结论就是这冰箱设计的真蠢。好吧，不管怎样，白哥觉得能用就好了。艾玛提议一起喝威士忌，杰克打开冰箱想取冰块喝冰镇的，他从一整块冰里面抠出了制冰盒，拿了一块冰块放进酒杯，喝着喝着就发现冰块里面好像有东西。艾玛就去拿放大镜仔细观察，竟然是一只被刺死的猛犸象。他急忙去冰箱探个究竟，竟然发现一个迷你小世界。他们看到了一个小小的中世纪文明，除了太小之外，几乎与真实世界没有什么区别。他们想了半天也想不出为什么冰箱里面会出现这东西。杰克小心翼翼地将小只猛犸象埋进了吊篮的盆里面。白哥这才发现猛犸象就只有蚊子大小，还真有点小可爱呢。他们转身继续观察小世界，仅仅晃神10几分钟的功夫，竟然从中世纪发展到了工业时代，真是天上一天，地下一年呀。他们的科技继续快速发展，高楼大厦、火箭飞机，连星巴克也有。突然，一颗核爆引弹，差点闪瞎了杰克的双眼。艾玛急忙查看杰克，发现杰克的脸被烤得红彤彤的。冰箱中的战争愈演愈烈，杰克和艾玛看得目瞪口呆。战争不会几分钟就结束的，所以他们订了份披萨。1小时后，他们再次打开了冰箱，小世界顽强地生存了下来，甚至科技超过了人类。发光都市、飞行汽车等先进科技比比皆是。渐渐地发展到了人类无法理解的时代，杰克和艾玛看得目瞪口呆。他们建造了一个发光体，在一瞬间就吸光了世界万物，随后变成无数蓝光发光体，萦绕在杰克和艾玛周围。在冰箱文明发展到了顶级消失不见后，他们以为小人不会再出现了，真是有点小可惜啊。杰克随即拔掉了冰箱的插头。次日清晨，当他们再次打开冰箱时，发现几只古猿正在合伙猎杀一头硕大的猛犸象，文明又从猿猴时代开始演化了。不过这次事情变得有点不一样了，恐龙竟然没有灭绝，开始大肆捕食人类祖先。那么这次的文明将会如何发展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白哥刚刚做自媒体，希望小伙伴们多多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百慕影站，下期再见。